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一位82岁王师傅的生命终曲。他曾是镇上有名的木匠，一双巧手能化腐朽为神奇，却不敌岁月与病魔的侵蚀。在肺癌末期的诊断书下，他生命的烛火只剩下最后一缕微光。他有一个常年守在身边、无微不至的长子，在外人眼中，这份孝心足以写进教科书。他还有一个远在都市10多年未曾归家的次子，人们提起他，总免不了一声叹息，斥其为不孝子。一边是日夜不离的陪伴，一边是杳无音信的淡漠。所有人都认定，王师傅的遗产，那栋承载着他一生心血的老宅与那间充满传奇色彩的木工房，必定会留给长子，作为他多年辛劳的回报。然而，就在律师打开遗嘱，于众人面前宣读的那一刻，王师傅却留下了一个让整个家族天翻地覆的决定。这个决定不仅撕开了温情脉脉的家庭面纱，更揭示了一段长达10年不为人知的秘密。长子当场情绪失控，媳妇的哭喊声几乎掀翻了屋顶，亲友们的惊愕与质疑交织成一张巨网。但他们谁也没想到，这一切早已在王师傅的算计之中。当那份看似荒唐的遗嘱背后被尘封的真相一层层剥开时，在场的所有人都沉默了，只剩下无尽的震撼与愧悔。这份颠覆常理的遗嘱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一个令人心碎又温暖的故事？欢迎来到人生下半场，接下来就让我们一同走进王师傅最后的时光。我叫王志成，街坊邻居都喊我王师傅。今年82，是个跟木头打了一辈子交道的老木匠。医生说，我年轻时吸进去的那些木屑粉尘，老了就变成了一群占据我肺部的恶霸，他们叫肺癌晚期。现在我多半时间都躺在老宅这张咿呀作响的旧床上。这床是我亲手打的，用的是最好的榉木，睡了快50年，没想到最后会是我的终点。窗外的阳光斜斜地照进来，在地板上拉出一道长长的光斑，光斑里有无数微尘在飞舞，像我浑浊的记忆，也像我所剩无几的日子。房门被轻轻推开，进来的是我的大儿子建军。爸，我回来了，今天感觉怎么样？喘得还厉害吗？他把一个保温壶放在床头柜上，声音放得又轻又柔，充满了关切。丽丽特地为您炖了川贝雪梨汤，说是对肺好。您尝尝，她一大早就去市场挑的梨，新鲜着呢。她熟练地帮我摇高床头，倒出汤，用汤匙舀起一勺，细心地吹了吹，递到我嘴边。旁边来探病的远房表妹看到了，忍不住赞叹道：“大哥，你真是孝顺。王师傅有你这个儿子，真是好福气。”我没说话，只是顺从地张开嘴，喝下了那口汤。汤是温的，甜得有些腻，带着一股罐头糖水的味道。丽丽从不做饭，她炖的汤是什么味道，我心里清楚。这大概是楼下那家甜品店买的吧。但我没有点破，只是虚弱地点点头，含糊地说：“有心了，让你们费事了。”建军见我喝了，脸上露出满意的笑容，继续说：“爸，您就安心养病，家里的事什么都不用操心。我跟丽丽都商量好了，公司那边的业务我先放着，这段时间就专心在家陪您。”他口中的公司其实3年前就倒了，这些年他一直待业在家，靠着我给的积蓄过活。但他对外总说是为了照顾我，才暂时放下事业。他帮我掖好被角，看似不经意地提起：“对了，爸，前几天社区的张主任来过，问咱们家这老宅和后院的木工房有没有考虑之后做个什么规划。现在政策好，这一片要开发，价值可不低啊。”他顿了顿，观察着我的反应，又继续说：“我跟他说，这得看我爸的意思。
这毕竟是您跟妈辛苦一辈子挣下的家业，得好好传承下去。传承2个字，他说的特别重。我望着天花板上剥落的墙皮，那里有一块水渍，形状像一座孤零零的岛。我没作声。他见我不接话，话锋一转，语气里带上了一丝委屈和不平。爸，说起来，建伟也真是，都快10年了吧，一次都没回来看过您。当年就为了一点小事跟您吵架，赌气跑到大城市去，现在您病成这样，他连一通电话都没有。这种儿子心也太狠了。他口中的建伟是我的小儿子。您常说养儿防老，这10年陪在您身边端茶倒水，带您看病拿药的是我王建军啊。爸，您说这份家业我不该守着吗？我缓缓地将头转向他，浑浊的眼睛静静地看着他。他脸上那份孝子的恳切还没来得及完全褪去，但眼底深处的急躁和贪婪却像墨汁滴入清水，慢慢地晕染开来。我忽然剧烈地咳嗽起来，咳得撕心裂肺。爸累了，想睡会儿。我打断了他还想继续的话，疲惫地闭上了眼睛。他脸上的表情凝固了半秒，随即又恢复了那副温顺的样子。好，爸您休息，我不说话了，不吵您。汤您记得喝完啊。他站起身，走到门口时，还不忘对着走廊里的护工大声说：麻烦多费心照顾一下我爸，他最近身体虚，有什么事随时打我电话，我24小时都在。他走后，我睁开眼，看着那碗没再动过的雪梨汤。汤已经凉了，那股甜腻的味道也散了。我知道这不是为我的肺炖的汤，是为那栋老宅和木工房炖的。可是那间木工房的归属，在我心里早就像榫卯结构一样，严丝合缝，再也无法更改了。自那天起，家里忽然变得热闹起来，一些800年不联系的亲戚都像约好了似的，络绎不绝地前来探病。最先来的是我那位嫁到邻村的妹妹，也就是建军和建伟的姑姑。她一进门，嗓门就震得我耳鸣。哎呦，我的哥，你可得好好保重身体啊！建军昨天打电话跟我说你情况不太好，我这心里就一直揪着。他放下水果篮，一屁股坐在我床边，拉着我的手，眼睛却在屋里四处打量。哥，你这房子位置真好，又大又亮堂，还是你们建军有福气，能守在你身边尽孝。他话锋一转，压低声音：那个建伟呢？还是没消息？啧，这孩子真是白养了。想当年他为了去搞什么没名堂的画画，跟你闹得多僵，现在好了，翅膀硬了，连自己的亲爹都不要了。我闭着眼，没力气反驳。没过多久，建军的舅舅，也就是丽丽的亲哥哥也来了。他提着一盒包装精美的保健品，一进门就熟络地喊：姑父，我来看看您。您可得放宽心，建军和丽丽都是孝顺孩子，一定会把您照顾得妥妥帖帖。他坐下后，话里有话地说：姑父，不是我多嘴，有些事还是得早做打算。这人心隔肚皮，像建军这样实诚的孩子不多了。您那间木工房里面的好料可不少，别到时候让一些不相干的人惦记上了。他们你一言我一语，每一句话都像是在精心编排的剧本，看似是关心我的病情，实则句句不离房产，字字都在影射建伟的不孝，抬高建军的功劳。我怎么会猜不到这些人是谁请来的说客？我安静地听着，像一个灵魂出窍的旁观者，看着他们在我这张病床前上演着一幕幕荒诞的戏。他们口中那个忤逆不孝、冷血无情的建伟，他们又有谁真正了解过他呢？我不想解释，因为我知道，对一群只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东西的人来说，真相是最无力的辩白。我只轻轻说一句：我乏了，你们做。
他们果然没有要走的意思，就聚在客厅里，声音不大不小，正好能让我听见。话题从我的房子聊到谁家的子女因为争产闹上法庭，又聊到哪个嫁出去的女儿，或是跑到外地的儿子是如何的没良心。我躺在床上，望着窗外那棵老槐树，那是我和建伟一起种下的。他小时候最喜欢爬上去，坐在最高的树杈上，说那里能看到最远的风景。那一刻，我心里忽然在想，如果我就这样走了，在我的葬礼上，他们会怎么议论我？这老头子命苦啊，精明一辈子，却养了个白眼狼儿子。还好有大儿子建军在，不然晚景的多凄凉。我不怕死，我只是怕我死后，那个被我亏欠了半生的儿子，还要背负着他们嘴里的不孝之名。但没关系，时候还没到，我在等一个所有人都到齐的时刻。日子在表面的温情和暗地的角力中，又划过了半个多月。我的身体一天不如一天，呼吸也变得越来越困难，医生找建军谈话的次数也愈加频繁。我知道我的时间不多了。建军的孝心也随着我病情的加重而变得更加露骨和急切。他不再满足于旁敲侧击，而是开始用一种半是请求、半是提醒的语气跟我商量身后事。爸，有一次他帮我擦拭着身体，状似无意地说，等您100年之后，这老宅和公房，我看就不要卖了。这都是您的心血，卖了可惜。我跟丽丽会好好守着，把您的手艺传下去。他说的那么理所当然，仿佛他已经是这份家业的继承人。我听着，心里平静无波，只是淡淡的了一声。我的顺从显然给了他巨大的信心。他以为我这个病入膏肓、神志不清的老头子已经默认了这一切。于是，在一个蝉鸣聒噪的午后，我对正在给我喂水的建军说：“阿军，去帮我把刘律师请来吧。”刘律师是我多年的老友，也是镇上最德高望重的律师。建军喂水的手停顿了一下，脸上立刻绽放出难以抑制的喜色。他连忙放下水杯，凑到我跟前，语气急切地问：“爸，您想通了？要立遗嘱了？”我虚弱地点了点头。好好好。他一连说了3个好字，兴奋地搓着手。爸，您放心，我马上就去联系刘律师。您好好休息，什么都不用想，一切有我。他那副迫不及待的样子，仿佛不是要去办理一份遗嘱，而是要去领取一张中了头奖的彩票。3天后，刘律师如约来到了我的病房。那天，建军和丽丽特地请了假，好心地通知了所有能联系上的亲戚，美其名曰一起来做个见证。小小的病房里一下子挤满了人，建军和丽丽忙前忙后地招呼着，脸上挂着谦卑而孝顺的笑容。他们坚信，今天将是他们10年苦心经营后收获果实的日子。他们看着我，眼神里充满了期待，仿佛在看一位即将为他们加冕的君王。我半靠在床上，冷眼旁观着这一切。刘律师打开公事包，拿出早已拟好的文件，清了清喉咙。整个病房瞬间鸦雀无声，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他身上。各位，刘律师用平稳的语气开口，今日受王志成先生之委托，在其本人意识清楚、精神健全之情况下，在此宣读其遗嘱内容。我看到建军紧张地咽了口唾沫，丽丽则悄悄地用手肘碰了碰他，两人交换了一个心照不宣的眼神。刘律师扶了扶眼镜，开始宣读。前面的部分都是些无关紧要的财产交代，直到最关键的部分，关于本人名下位于本市老城区的房产一栋，以及后院木工房1间。刘律师顿了顿，抬起头环视了一下众人，然后一字一句清晰地念道：本人决定，
在我身故之后，将此房产之全部所有权由我的长子王建军继承，而木工房内所有的木料、工具以及本人毕生所创作的所有木工作品，则全部由我的次子王建伟一人继承。这句话如同一道惊雷，在众人头顶炸响。时间仿佛凝固了几秒钟，最先反应过来的是建军，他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随即被震惊和狂怒所取代。他猛地从椅子上跳了起来，指着刘律师，又指着我，脸色因为愤怒而涨得通红。不可能，这绝不可能！他几乎是在咆哮。刘律师，你是不是念错了？我爸怎么可能做这种决定？那间破工房和一堆烂木头能值几个钱？房子给我，工房给他，这算什么？他转向我，眼里喷着火，哪里还有半分平日里孝子的模样？爸，你是不是老糊涂了？王建伟他算个什么东西？他10年没回过家，你把您一辈子的心血给他，那我呢？我这个天天守在你身边，给你端屎端尿的儿子算什么？捡破烂的吗？媳妇丽丽也跟着尖叫起来，扑到我的床边，开始哭天抢地。爸啊，我们建军哪里对不起您了？您要这么偏心？我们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您的心是石头做的吗？把最值钱的手艺和东西都给了那个不孝子。那几位被请来见证的亲戚也炸开了锅。志成啊，你这样做不对啊，太伤建军的心了。就是说啊，哪有把最重要的家业传给一个不沾家的人的道理？那个建伟也真是，人都不知道在哪里，就惦记着家里的好东西，整个病房乱成了一锅粥，指责声、哭喊声、议论声不绝于耳。他们每一个人都像一个正义的法官，在审判着我这个老糊涂的罪行。面对这一切，我却异常的平静。我只是闭上了眼睛，任由他们在我耳边吵闹。混乱中，一个风尘仆仆的身影从门外挤了进来，他背着一个半旧的画板，眼眶深陷，满脸疲惫。是建伟，他终究还是赶回来了。建军看到他，更是怒火中烧，冲过去就要抓他的衣领。你还有脸回来？你这个不孝子，是不是你背后搞的鬼？就在这时，我用尽全身力气，对着刘律师点了点头。刘律师会意，他从公事包里拿出了另一份文件，高声说：“请各位安静。关于王师傅为何如此分配遗产，他有另外一份说明，以及一些证据，希望大家能看完再做评论。”刘律师的话音落下，病房里的吵嚷声渐渐平息，所有人的目光都转向了他手中的那叠文件。建军和丽丽气喘吁吁，满脸不屑，他们不相信这世上还有什么证据能颠覆他10年来建立的孝子形象。刘律师没有说话，他先是从文件袋里抽出了一大叠单据，高高举起，展示给众人看。这些是王师傅近5年来所有的医疗费用单据，包括住院费、化疗费、标靶药费，以及从国外购买特殊营养品的费用，总金额合计172万元。建军愣了一下，随即挺起胸膛，大声说：“没错，这些都是我为我爸花的钱。我为了给我爸治病，把公司都卖了，积蓄都花光了。这难道还不够证明我的孝心吗？”亲戚们也纷纷点头附和，看向建军的眼神里充满了同情与赞许。刘律师却摇了摇头，他翻开另一份文件，那是一叠银行流水影本。王建军先生，根据我们的调查，您3年前公司破产，个人账户上的存款从未超过5位数。请问，您是用什么来支付这170多万的巨额医疗费用的呢？建军的脸色唰的一下白了。我找朋友借的。他还在嘴硬。是吗？刘律师的语气变得锐利起来，
他将那叠银行流水一张一张地铺在桌上，这里有每一笔医疗费用的支付记录，所有的款项都是从一个远在上海的账户直接汇入医院和药品公司的户头，而这个账户的户名叫做王建伟。全场一片死寂，所有人都像被施了定身法一样，震惊地看着站在角落里一直沉默不语的王建伟。建军的嘴巴张了张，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他这才明白，为什么每次他去医院缴费时，护士总告诉他费用已经结清了。他一直以为是医院搞错了，或是自己的孝心感动了上天，却从未想过背后是那个他最瞧不起的弟弟在默默支撑。刘律师没有停下，他又拿出了一样东西，一个小小的木雕。那是一个父亲牵着儿子的手的雕像，父亲的轮廓赫然就是我年轻时的模样。木雕的工艺精湛，情感饱满，一看就是出自名家之手。这件木雕是去年在上海一个慈善拍卖会上以30万的价格成交的，拍卖所得全部捐给了癌症研究基金会。而这件作品的作者笔名木子，他的真实姓名也叫王建伟。刘律师看向一脸茫然的众人，解释道：王建伟先生，他没有忘记父亲的手艺，他用画笔和刻刀将父亲的木匠精神用另一种艺术形式发扬光大。他这些年所有的作品收入，除了维持基本生活，剩下的全都用在了他父亲的治疗上。最后，刘律师拿出了一封信，那是我亲笔写的。他用平稳而带着一丝颤抖的声音念了起来：致我的2个儿子以及各位亲友，当你们听到这封信时，我大概已经走了。关于我的遗产，我知道建军会不服，很多人会不解。在这里，我想做最后的说明。建军，你守在我身边10年，这10年你辛苦了。你每天为我端茶送饭、擦身按摩，这些我都记在心里。但是，儿啊，你陪着我的时候，心在哪里？你跟我聊的是房子的涨价，是工坊里那些黄花梨、紫檀木的价值。你以为的孝顺，是做给外人看的表演，是为了换取家产的投资。你守住了我的身体，却从未试图走进我的心里。建伟，我远在天边的儿子，当年是我错了。我固执地认为做木匠才是正道，是我逼你离家出走。这10年你没有回来，我知道不是你不孝，是你怕我还在生你的气，怕你的出现会让哥哥不快，让我为难。你以为我不知道，每个月初1，巷口骑友老张头都会拿来一包你托他捎来的云南白药膏，说是他的亲戚送的，专治我的关节炎。你以为我不知道，去年冬天我房间冷，没过几天，建军就孝顺地买来一台最好的暖气机，而那笔钱是你悄悄打到他卡上的。你用你的方式守护着我，也守护着这个家，守护着你哥哥那点可怜的自尊。一个儿子守走了我的积蓄，惦记着我的房产；另一个儿子用他被我鄙弃的才能换回了我的生命，延续了我的尊严。你们说，谁才是真正的孝顺？房子是身外之物，我留给建军，算是我作为父亲给你最后的依靠，希望你往后能脚踏实地，好好做人。而那间木工房是我的根，是我的魂，里面有我对木头的敬畏，有我一生的精神寄托。这份家业我只能交给那个真正懂得它价值的人。建伟，我的儿子，你用你的画笔和刻刀，让我的手艺活出了新的模样。你才是我王志成真正的传承。勿念，勿争，父王志成绝笔。刘律师念完，整个病房里只剩下压抑的抽泣声。建军呆立在原地，脸色从惨白变成了死灰。他看着弟弟建伟，又看看病床上气若游丝的我，眼神里充满了震惊、羞愧和无尽的悔恨。
他脚步踉跄，往后退了几步，靠在墙上，缓缓地滑坐到地上。爸，他看着我，眼神里终于流露出了痛悔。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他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对着我的病床嚎啕大哭起来。那哭声不再是表演，而是发自内心的崩溃与忏悔。我看着他，缓缓地闭上了眼睛。我累了，这出我亲自导演的戏终于落幕了。我不知道我这番苦心能不能真正唤醒他，但至少我替我的小儿子讨回了公道。我也为我自己守住了作为一个手艺人最后的尊严。我走的那天是个晴天，窗外的老槐树枝叶繁茂，阳光透过叶子的缝隙洒下斑驳的光影。我感觉不到疼痛了，肺里也不再像有火在烧。建伟握着我的手，那双握刻刀的手很稳，很有力。建军跪在床的另一边，一言不发，只是不住地流泪，整个人像是被抽走了灵魂。我走得很安静，就像爆花从爆刀下温顺地滑落。葬礼结束后，建伟没有回上海，他留了下来。他打开了那间尘封已久的木工房的门，阳光照进去，空气中弥漫着木屑和桐油的香气，那是我最熟悉的味道。刨刀、凿子、墨斗，每一件工具都静静地躺在它们原来的位置上，仿佛只是在等待主人回来。建军也跟了进来，他站在门口，不敢踏入。这个他曾无数次计算过其价值的地方，此刻在他眼里却变得无比神圣和陌生。建伟走到工作台前，轻轻抚摸着上面被岁月刻出的道道划痕。他拿起一把我常用的鲁班斧，对身后的哥哥说：“哥，爸走了。”但他的手艺还在。他从墙角拿起一块不起眼的木料，斧起斧落，木屑纷飞。他的动作没有我当年的刚猛，却多了一份艺术家的细腻与灵动。建军看着，泪水再次模糊了双眼。他终于明白，父亲留下的不是一堆值钱的木头，而是一种精神。1年后，老宅的木工房被重新改造，变成了一个开放式的工作室，名字就叫制成手作。建伟辞去了上海的工作，回到了这个小镇。他没有卖掉那些珍贵的木料，而是用它们来教镇上的孩子们做木工，分文不取。他说，手艺传下去了，才有生命。建军也变了，他不再好高骛远，而是在工作室里帮忙打下手，扫地、搬木料，干些粗活。他话不多，但眼神里多了一份以往从未有过的平静与踏实。有时候，兄弟俩会在工作台旁就着一壶清茶，聊起父亲的往事。阳光透过老旧的窗户，洒在他们身上，也洒在那张三留下的空着的旧藤椅上。真正的孝道，从来都不是用距离来衡量的，而是用心。这栋老宅和木工房最终归谁，或许已经不再那么重要。重要的是，他用一种最沉痛也最温柔的方式，教会了所有人一个道理：家不是一处可以估价的房产，而是一份永远无法割舍的精神传承。而这份传承足以跨越任何的距离与误解，在岁月的长河里熠熠生辉。看完了王师傅的这段亲身经历，不知道屏幕前的您心里有着怎样的感触？整起事件中，最让人感慨的莫过于对孝顺与传承的定义。一个儿子10年来守在身边，看似无微不至，却心心念念着财产的价值；另一个儿子10年未曾归家，背地里却倾尽所有，延续父亲的生命，更用自己的方式光大了父亲的精神。如果换作是您会如何看待这2种截然不同的尽孝方式？王师傅最后的决定，在法律上或许无可挑剔，但在传统的家庭伦理中，却引发了巨大的争议。有人认为他明察秋毫，守住了匠人风骨；
也有人觉得他做得太绝，没有给犯错的长子留下体面。现实生活中，像这样的家庭难题其实并不少见。金钱与亲情，距离与真心，物质的奉养与精神的继承，往往交织成一张复杂难解的网。我们很想听听您的看法。您认为王师傅的选择是智慧还是残酷？您觉得子女的孝道究竟该用什么来衡量？是朝夕的陪伴，还是实质的付出？是物质的给予，还是精神的共鸣？欢迎大家在下方的留言区写下您的想法。无论您支持哪一方，或者有更独到的见解，都请不吝分享。您的每一则留言都是对这起真实案例最好的反思与探讨。如果您身边也有类似的经历，或是对今天分享的内容有所触动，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将这段发人深省的经历分享给更多的朋友。期待在留言区与每一位有故事的您进行一场深度的交流。